如果盘点欧美高颜值女星，有一个名字必定会榜上有名，那就是2次夺得全球最美面孔，并有着坠落凡间的尤物之称的詹妮弗·康纳利。她的脸是万千影迷心中最伟大的作品，西方的轮廓骨相配上东方的柔美，天使的面庞配上魔鬼的身材，使她犹如从中世纪古典油画中走出来的天使尤物，一颦一笑令无数人为之倾倒。1970年，詹妮弗出生在美国纽约中部的游览胜地卡茨基尔山区，父亲是个服装商人，拥有挪威和爱尔兰血统，母亲则是个古董交易员，来自一个从俄罗斯移民到波兰的犹太人家庭，而他自小则是在布鲁克林街区长大，是的，就是美国队长所在的街区。少女时代的詹妮弗就是一副天生的美人胚子，虽然有点婴儿肥，但在她的脸上却显得十分清纯。当时父亲刚好认识一个广告主管，他看到了当时的詹妮弗，瞬间眼前一亮，感觉詹妮弗的颜值在广告这一块应该十分受欢迎，于是向他父亲建议去模特公司试镜。詹妮弗的父亲当时也并没有放在心上，只是让詹妮弗去试一下。没想到可爱的詹妮弗去到模特公司的时候，身上的颜值就已经完全让模特公司签下这个小女孩了。于是10岁的詹妮弗就这样成为了一个模特，她的照片源源不断地在杂志和报纸上出现，有时候甚至还在电视广告上出现。在70、80年代，在北美影响力最大的不是电影，而是电视。在这一点上，詹妮弗可以说是一个小童星了。而很快，詹妮弗从接平面杂志广告转成了演员。在12岁那年，她遇到了来自意大利导演瑟吉欧·莱昂内。当时的瑟吉欧·莱昂内为了《美国往事》奔波将近11年时间，终于拿到投资来拍摄。为此，他对待这部电影可以说是十分上心。当时已经敲定了罗伯特·德尼洛作为主演，但少女黛博拉的演员一直没有敲定。尽管少女黛博拉在电影中的镜头不算多，但对于男主角面条来说，却是不可缺乏的一段经历。直到他看到詹妮弗刊登在报纸上的广告，他眼前一亮，让人去找到这个女生，希望她能来试镜。詹妮弗算作是半个童星，很快就找到她，并谈妥了合作意向。而《美国往事》在1984年上映之后所引起的风暴，也让詹妮弗在世界范围内出名了。短短几十秒的跳舞镜头，成为了很多人心中的白月光。而在国内，大部分的美女视频盘点也都基本上会有詹妮弗跳舞的镜头。而随着电影行业的蓬勃发展，詹妮弗的片约也慢慢多了起来，从神话到魔幻魔宫中都有不少的戏份，但角色大多数都和之前的少女黛博拉差不多，青春而美丽，高洁而纯净。然而在青春期的詹妮弗，叛逆之心不知为何就泛滥了。当时人们对她的印象就像是少女黛博拉一样美好而纯洁，但她却经常喜欢晚上去泡吧，并且还屡登杂志。原本泡吧释放压力，在年轻一代之中并不算什么，但是随后詹妮弗拍摄电影的选择就很让人看不懂了，因为她选择的电影基本上在尺度都是放飞的。在我该爱那个女孩和激情沸点中还可以说稍微有些尺度，但是在英雄战场、校园大冲突以及莫赫兰跳之中就几乎是已经没有尺度了。虽然詹妮弗一直没有说为什么接这种电影，但是人们从当时詹妮弗的男友大卫·杜甘中大致可以猜测得出是什么原因。大卫是一名摄影师，两人曾经相恋过，并没有走入婚姻的殿堂，但却有了一个儿子。据说当时的大卫由于一些问题导致资金出了问题，为了帮男友渡过难关，当时的观众猜测詹妮弗选择挺身而出，这些詹妮弗都没有说出来，是不是真的也都只是群众的猜测。人们现在看到的是詹妮弗和 MCU 中幻视的演员保罗结婚了，是的，就是被钢铁侠和绿巨人一起研发出来的幻视。而在两人分手之后，詹妮弗拍摄了《美丽心灵》，这部对于她而言人生中比较重要的电影。就在事业蒸蒸日上时，詹妮弗·康纳利却做出了一个大胆的决定，
她毅然决然选择暂时退出大众视野，放弃暂时安逸的星途，去沉淀自己。这个决定无疑令所有人都感到震惊，但这个决定是她深思熟虑后做出的。詹妮弗怎么也没有想到，当年帮她杀出重围的利器，如今却变成了她事业上的绊脚石。她不甘心只做美丽精致的花瓶，她不想只演一成不变的角色，所以她选择突破自己，努力拓宽属于自己的路，让大家看到詹妮弗·康纳利不只有美貌，而她也在20岁那年为她的第一次蜕变交上了一份完美的答卷。这一年，她拿到了耶鲁大学、斯坦福大学双学位，用实力粉碎了花瓶谣言，用闪闪发光的漂亮履历向世界展示了詹妮弗·康纳利的无限可能。而她的第二次脱变正是发生在她重新回归荧幕的这一时期。还没毕业的詹妮弗在体验完大学生活后选择复出，而这一复出不得了，童星出道的她选择打破玉女滤镜，拍摄大尺度电影。这一时期的她频繁地为艺术献身，疯狂展现她天使脸蛋下的魔鬼身材。詹妮弗在镜头面前脱起衣服来，丝毫不拖泥带水，姐姐的飒爽动作简直撩人于无形，令人不禁脸红心跳。而接连播出的大尺度电影令大跌眼镜的影迷们从一开始的你怎么漏了到你怎么又漏了，从一开始的震惊四座到后来的习以为常逐渐麻木。而对于铺天盖地的揣测和谩骂，詹妮弗毫不 care。 姐姐的回应总结成一句话，就是美女的是你少管，问就是为了艺术。而除了大尺度电影，詹妮弗也在尝试新的风格，探索她的多种可能，而努力真的会被上帝看到。康纳利在《梦之安魂曲》中出色表现，让她成功得到《美丽心灵》中艾莉西亚的角色。这部电影在当年一举拿到了奥斯卡最佳影片，而饰演女配的她也靠着艾莉西亚拿下了第59届金球奖最佳女配和第79届奥斯卡最佳女配。手握奖杯的詹妮弗·康纳利依旧漂亮，但也不止漂亮。《美丽心灵》这部电影带给她的还有更多。她在拍摄期间结识了保罗·贝坦尼，也就是她此后生命中最重要的男人。保罗·坦尼尔以幻视这一角色为人熟知，却以康纳利丈夫的身份被人们彻底记住。毕竟他可是娶了黛博拉的男人，娶了那个众多男人心中的梦中情人。他们的爱情来得轰轰烈烈，相识不久便携手走入婚姻殿堂。他们在2002年底订婚，同年在圣诞节秘密结婚，并且还有了2个可爱的小孩。他们的私下生活十分低调，而这也符合詹妮弗一贯的低调。但从偶尔露出的路透中，不难看出2人的感情十分稳定。而保罗·坦贝尔私下也是一个深情体贴的男人，2人相携走过几十年风雨，共同面对生活中的种种挑战。他们在属于詹妮弗·康纳利的顶峰相遇，并在此后几十年相携老去。在五光十色的娱乐圈，面对着捕风捉影的媒体，他们的爱情始终伴随着一些口诛笔伐。但幻视和黛博拉不仅能同甘，更能共苦。2人像依偎的月亮与星星，像黄昏和落日，像海浪和风，相互契合，彼此陪伴，欣然终老。面对2人稳定的爱情，影迷们除了殷切盼望康纳利的女儿成为下一代神颜以外，还要时不时酸2句，这才有了那句口口相传的柠檬语录：我谁都不羡慕，唯独羡慕幻视现实中娶了詹妮弗·康纳利。也许曾经有很多人用他在大尺度电影中为艺术献身的行为对他的人格进行的抨击，企图给保罗·贝坦尼扣上接盘侠的帽子，但都像是在吃不到葡萄说葡萄酸。毕竟谁不想成为幻视呢？谁不想娶詹妮弗·康纳利呢？而曾经的神颜詹妮弗·康纳利也曾因容颜衰老而受到很多抨击，大众将出道即巅峰的标签贴在了她身上。但就算美女迟暮，那也是优雅的老去。康纳利自从淡出荧幕后便异常低调，甚至低调的都不像是一名美国演员。但结合她传奇的经历来看，这也变得不足为奇了。毕竟詹妮弗·康纳利一直都不是传统意义上的演员。当别人觉得她是神颜花瓶时，她转身去读书，以为会一直读到毕业。她又重新投身电影事业，
以为会玉女形象走到底时，她又突然演了许多大尺度电影，以为就此难以脱身大尺度电影时，她又举起了奥斯卡的奖杯。这些可以被称作传奇的经历，绝对不仅仅只靠运气二字就能解释得了的，这是更一种勇气，一种足以支撑她野心的勇气。詹妮弗·康纳利一定用了很多的勇气，才会在人生的十字路口选择去看截然不同的风景。她的野心让她从不拿着别人的地图寻找自己的国度，而她的勇气在每个崎岖的转角指引她去发现不同的宝藏。直到今天，很多人都不知道，詹妮弗当初亲手打碎玉女滤镜，投身大尺度电影的决定是否正确。虽然她转了几个弯，还是向大众证明了自己。但直到今天，在提起康纳利的名字，伴随的也是一些轻浮的字眼，而这些骂名，她几乎背负了几十年。没人能断定当初那条好走的路，走到最后未必不会否极泰来。但可以肯定的是，坦途注定不是詹妮弗的路。这位女王有她自己的国度，